给做的太漂亮了吧？哎，老板你小心点，这个东西很容易搞坏的。不耐用。很贵吗？有多贵？又不是买不起。编了3层，买得起我也不买啊，这竹子没什么档次。爱拍照，然后又喜欢享受生活的姐姐看一下，这个我们给你们竹子编制的一个果盘，特别的精美。你看，如果放在你的茶桌哈，非常的有格调，而且你们比较喜欢有仪式感的，上面放点吃的哈。看，它是竹编的席面，而且插大漆的，无论你怎么用都可以。而且你喜欢喝茶呢，我们还可以当一个壶唇，放茶壶，这个是不怕水的哈。底座还是用了一个胡桃木，你看摆在架里的话，非常的高级，非常的雅致啊。这个有什么用，师傅？哦啊，这是茶漏，过滤茶叶的。哦，这个有用啊？有，这肯定有用啊。不会发霉吗？做这么漂亮？不会，碳化过的。哦，我要一个，在哪买？哦，去直播间。哎，师傅啊，你这个编的有点大，要是能缩小一点就好了。缩小一点呢？你看这种，这种啊，这个要是能做大一点就好了。做大一点呢，有这个有盖子的。这个你要是没有盖就好了。哦，这样不要盖子。我不是买不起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啊。你要是能，那些网络喷子都喷你是吧？我叫你送一个都不肯送，你那么小气。这些你多送一个的东西怎么送啊？我看你这样子是不想送了。你跟他们有什么区别？这竹编的，不要算了。师傅啊，这个快点多少钱？是干什么用的？你要吗？这我问一下嘛，要。竹编的，这个很漂亮的。这我不要，这个还差不多。这是茶叶罐，这个可以啊，这送给我吧。手工能编这么细？是啊，现在的人都不好糊弄了啊，这些都是以前的老手工艺，真的要做得好才有用。这竹丝啊，不会发霉吧？我就知道你会不发霉的。师傅这提篮能放个鸡蛋吗？可以啊，你脑子有这个什么有什么用啊？这个东西竹丝很细的，你把鸡蛋打碎了往里面放就好了。点香的香炉，你